如果有一对青龙红帽接手出来伫产业真用心经营，同时呢，佮参加这个比赛，佮有得奖，唔但研究提升茶文化艺术，同时伫中秋嘛有做出真有茶味的月饼。如果有一对青龙红帽返去故乡做茶，真成功。伫接手出来伫产业了后，研究提升茶文化的艺术，得到龙牛市茶室竞赛大奖，嘛被邀请到鹿谷乡的国小去教茶艺推广茶心。今年中秋更加用创意做出无同款的月饼，用每一道的茶品去享受每一个前中后的香味。然后我觉得把茶叶的等级跟层次可以更加的提升。林义珍讲，其实这就是中式的冰皮月饼，经过改良，用红莱米加糯米粉、糖加水，这天然的成分做出来，会使家己拣。慢慢的感染到社区，像我有去社区教学跟茶会教学，那其实我觉得就秉持到就是我不怕别人知道我的食谱。因为冰皮月饼拢是用模仔做的，即嘛是一粒一粒用手订出来，爱订什么形就订什么形。希望讲用手的温度来感动更较侪人。